1967年盛夏，还是福州军区司令员的韩先楚身上的胃病又一次发作了。这次病痛来势汹汹，连带着其他的病症一起发作，令韩先楚苦不堪言。疼痛难忍的韩先楚实在是无法继续工作了，万般无奈之下，他只好打请假报告，申请回家休养。但是韩先楚的家乡红安县并没有足够的条件为他治疗，所以韩先楚最终决定在武汉休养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毛主席也于同年夏季乘专列前往武汉疗养，入住东湖宾馆。更为巧合的是，毛主席的住所距离韩先楚仅有1墙之隔。在一个清晨，韩先楚窗外鸟叫声不绝，鸟叫声吵得韩先楚头痛欲裂。韩先楚别无他法，只能开枪打走鸟儿，以使环境恢复安宁。这一枪可了不得，打走那些鸟不说，还惊扰了在隔壁休息的毛主席。主席在武汉疗养，他的安全可是头等大事，居然有枪声出现在主席附近，警卫员们瞬间警惕起来，迅速排查枪声来源之后，发现原来是住在主席隔壁的韩先楚在开枪打鸟。最后当主席知道枪声来源于韩先楚时，又是作何反应呢？时间回到1955年9月27日，这一天是韩先楚人生中具有重大纪念意义的一天。1955年9月，我军举行全军大授衔仪式，总干部部长罗荣桓在呈现给毛泽东的大授衔最终名单上面，韩先楚位列中将。他虽有卓越的战绩，但是相较于上将名单中的老革命来说，韩先楚还是显得资历较为浅薄。然而在评级授衔过程中，毛泽东力排众难，亲自拍板将韩先楚的中将军衔改为上将。他认为韩先楚骁勇善战，能力不凡，是难得的军事人才，因而得到了毛泽东的赏识。对于此事，其他54位上将无一人质疑，更有甚者大为支持。就连暴脾气的许世友将军也说，韩先楚此人有胆识有谋略，我是非常佩服他的。最终在我军举行的全军大授衔仪式上，韩先楚正是从周总理手中接过无上荣光的上将奖章。韩先楚能够获得众人的认可，主席的赏识并不是空穴来风，而是靠他过人的胆识、机智的谋略和累累战绩来博得的。新中国成立后，解放军战士迎来了从未有过的一个困境——海南岛解放战役。海南岛是当时至关重要的一个关卡，国民党反动派驻扎此地，并派遣国民党将领薛岳前去守岛。薛岳曾在抗战期间重创日军，因而颇具将名，跨海作战，这是解放军战士从未经历过的。且军队士兵大多数都是从北方战场南下而来的北方人，面对不可预知的大海都是束手无策。但是解放海南岛的任务不允许出现丝毫差错，因为如果不解放海南岛，两广乃至整个华南的安全都要遭受威胁，从而影响全国的解放大计。海南岛战役一招不慎，满盘皆输，并且在之前的金门战役中，9000多名解放军战士折损于此役中，我军损失惨重，军中更是出现了士气低迷的现象。因此出于慎重考虑，叶剑英、邓华等将领暂缓2个月再开始作战，就连毛泽东也告诫众人要做好万全准备之后才能行动。就在全军都严阵以待的时候，韩先楚却趁着夜色悄然出兵了。1950年4月16日晚，韩先楚率2万多名解放军官兵，乘坐上百艘木船，在夜色中从雷州半岛出发，横渡琼州海峡。此次出兵不仅出乎敌方意料，在解放军内部也没有获得一众将领的支持。韩先楚竟如此胆大妄为，全然不顾军令，强行出兵。实则不然，韩先楚为这一战早已筹谋多日，出兵实为时机成熟之举。早在1949年12月广西宣告解放的那一天开始，韩先楚就已经未雨绸缪，将目光转向了海南岛。为此，他多日流连于南宁街头的书摊，这些书摊不停地叫卖着各种国民党军政资料。韩先楚就专门挑选那些与海战海军有关的书籍翻阅，以使自己充分了解敌军，了解地理环境。实在是因为敌军将领薛岳精通作战，并且对于当地情形了解透彻，韩先楚更不敢掉以轻心。毛泽东为此都特地嘱咐道：倘若你们遇上薛岳，一定要慎之又慎。但是韩先楚脑海中却有一个大胆的想法。
韩先楚到达雷州半岛后，进入当地渔民家中询问琼州海峡的气候条件，总结出了一条非常重要的规律：风向。对于依靠船只的解放军而言，想要过海抵达海南岛，风向至关重要。韩先楚发现，每年正月到清明的这一段时间内，琼州海峡的海风为北风或者东北风，船只只需要一晚的时间就可以顺着风向到达海南。而谷雨之后，风向逆转，船只行进困难。海南岛战役的时间刚好是在谷雨之前，因此解放军只要把握好时机出兵，就能成功展开作战。